操作上的话，有没有什么不习惯的或者说好用的地方？没有没有，这种比之前的站着开嘛，人又累又不舒服，现在这种站也可以，坐也可以。啊，还有这个转向啊，这比那个还是灵活的多。就是我们现在是减少了你们的疲劳度，可以坐着开了，人轻松了。是的，是的。然后的话，转换半径这些小一点了哈。像你们一天这样一直跑，大概跑多少趟啊？这样来回。坐过整天一般两台车在这里，整天都人停就停，车不停的，就是人停车不停的。工作量是怎么样了？工作量比较大，比较辛苦。那你一天忙吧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你啊。